Hello， 我是架子姐姐。今天我们来做泡泡解压神器，它可以当做妮妮乐来玩，还能够做史莱姆。首先去浴室拿一块香皂，用勺子轻轻地刮一些香皂花，这样妈妈也不会发现哦。然后倒少量热水，让香皂融化掉。接下来加入洗发水，盖上盖子，启动手臂的小马达，摇出丰富的泡泡。这时的泡泡还比较粗，所以我们要继续用勺子搅拌，把大泡泡变成小泡泡。你看，已经细腻多了。可以加上自己喜欢的颜色，混合均匀。然后去厨房拿一个保鲜膜，把泡泡装进去，扎紧了。泡泡解压神器就做好了，可以多做几个颜色，捏起来非常的舒服，软软的，很治愈哦。挤出来的感觉也真的很像奶油。非常非常的解压。那么问题来了，用它可以做哪种史莱姆呢？看看谁的答案最多。么么哒，明天见。